看台湾向前行，台湾向前行，我是孟琪。决战2020倒数75天了，好，最兴奋呢，由台湾民意基金会公布的民调，蔡总统是创新高，以51.3%的支持度大胜韩国瑜。而另外一份平面媒体的民调，蔡总统也是领先10几个百分点。好，但是这个绿营啊，蔡阵营真的不能够掉以轻心，因为民众对韩国瑜的反感度是持续的在下降当中哦。而且调查显示，谁比较能够体察民意，韩国瑜是倒赢小英总统11%哦。好，现在选情呢越来越紧绷了，韩国瑜要开出大撒币的政策来救选情。好，但是这个大学生啦，硕士生的游学经费到底要怎么来，而政府又要出多少呢？这个韩式政策变，让大家无所适从。好，韩国瑜要抢青年票，急着要开这个座谈会来跟青年面对面。好，但是被问到到底呢，如果真的让他选上总统，会不会跟中国来签和平协议，韩国瑜却老是回避，没有正面答复，还强调说谈这个主权太无聊了。好，这样子的回应，年轻人会买单吗？那另外，韩国瑜喊出澎湖要小三通，马上被打脸。陆委会说：“拜托，我们老早就已经开放10年了。”好，韩阵营的资讯哦，真的要赶快更新了啦。好，最新韩阵营呢又开出了新的支票，要设新移民委员会。好，这是要为之前韩国瑜的歧视失言风波来设下停损点吗？我们等一下一起来讨论。首先，我们先来欢迎今天的特别来宾。第一位是民进党台北市议员简淑培，孟琪好，各位朋友大家好。再来是民进党新北市议员王淑慧，朱启麟，各位来宾，各位观众朋友，大家好。好，再来是国民党新北市议员陈伟杰，各位朋友大家好，大家好。好，接下来一位是绿党桃园市议员王浩宇，孟琪好，大家好。好，最后一位是新北市立委参选人张明佑，朱启麟，大家平安。好，我们要赶紧先来看的是哦，距离投票日只剩下75天了。好，最新哦，蔡英文总统跟韩国瑜韩市长的民调支持度到底差距多少？我们赶快来看一下最新的报道。蔡总统拼连任声势持续领先对手韩国瑜一大截。根据台湾民意基金会公布的最新民调，蔡英文以51.3%过半的支持度胜过韩国瑜的33.9%，差距拉大到17.4个百分点。35岁以下的年轻选民，如果你仔细去看这些交叉分析的话，你会发现35岁以下的选民现在居然有高达66%的人是赞同蔡英文处理国家大事的方式。大多年轻族群支持蔡英文，民调项目也首度加入最夯的亡国感话题。有高达71.3%的民众不认为蔡英文连任会产生亡国感，另外有79%的民众不认为韩国瑜输了台湾会没希望。有5个因素促成了亡国感：第一个，中国威胁；第二，国民党以及所谓其他小党啊，对于中共的态度，台湾选民，特别是年轻选民，恐惧韩国瑜会当选2020总统。而另外政党支持度的方面，除了蓝绿支持倾向没有太大变化之外，台湾民众党以10.9%已经超过时代力量的5.6%，可能会成为国会第三大党。韩国瑜啊，可能没有得到经济蓝跟知识蓝的一个支持啊。那当泛蓝跟浅蓝之间有没有差异啦？或是所谓真正有所谓经济蓝跟知识蓝吗？哦，这个等等，我们当然还要观察。可我发现到最后大概会归队了。选战剩不到3个月，蔡总统持续拉大与韩国瑜的差距，蓝绿归队的情况下，形势对执政党有利。好，我们再来统整一下，今天台湾民意基金会公布的民调显示，蔡英文总统呢是以51.3%的高支持度碾压过韩国瑜的33.9%。好，那今天呢，同样这个联合报的民调也出了一份，蔡英文总统拿下42%，对上韩国瑜的30%。好，我们先来请教一下淑慧姐啦，其实两份民调蔡总统都是领先韩国瑜的，可是蔡总统的民调跟韩国瑜真的差距有这么大吗？这样会不会让这个绿营的
支持者松懈他们的心房。我想这嘛是吼，民进党每一个吼，顶顶下下上烦恼的所在啦吼。因为自从吴秉钊开始对着这两个总统候选人吼，咱就发现讲吼，咱这蔡英文好参像讲安尼一路安尼一直增加，一直领先啦吼。这个领先的这个鼓励嘛，已经超过十几趴的这个角度啊。但是呢，咱发现着讲吼，事实上这个问题拢是对着整个国家主权的部分。国家主权呢，就只有民进党嘛，只有现任的总统敢大声对全世界人，甚至对阿强啊，就是甲你讲，阮就是一个独立的国家，阮就是独立主权的国家。虽然讲真侪独派认为讲讲即句话吼，是用嘴讲尔，但是呢，敢讲的嘛只有民进党尔，其他呢国民党迄当然伊就唔敢讲，真古早就惊即个阿强啊，惊到即马吼，到现主席呐讲到阿强啊，就只有敢若摸脚腿的份尔。咱即马上失望的吼，就是吼。第三党诶，吼，较早第三党也有啥物亲民党啦，吼，也有新党，吼，甚至后壁即个时代力量，拢是吼咱五万诶第三党。但是呢，时代力量即马都已经安尼啊，拢加散者啊，吼，迄力量已经较无去啊。但是新出来即个民众党占第三党诶时阵，原来嘛是弯过去，嘛足侪顶诶人士咧甲我问讲。敢会吼，甲因迄个党主席有关系？较早少年未晓想顾趁钱，去到台联毋知创啥，迄枕头去用甲伊撞去，所以若变咯，阿强啊咧讲啥，拢讲迄话拢安尼嗯嗯噎噎吼，安尼爱爱妹妹，所以讲吼。对主权的部分都唔敢讲，所以呢，即马国民党也是国语党，因都安尼讲啊，讲啊，恁都民进党都干哪要讲这个芒果干啦，啊，这个芒果干是向左成的，吼，咱即马无咧讲是向左成的，是为什么？吼，咱民国76年，咱解读戒严了后所出世这个年代的囡仔，为安怎因出世都有这种的感受，就是号做台湾是一个台湾主。独立主权的国家，因为因做天然独、自然独啊，什么独？就是讲因自出世，因就是第一，互人吼保护因的公民权利大汉的这群囡仔。所以为什么这群囡仔呢？对着蔡英文咧处理国家大事的时阵嘿，因会满意度会这么高，这就是一个上届符合。这个咱地方需求，也是讲吼国家这个维护诶这个方向。也唔过呢，问题是咱的蔡英文都未晓做人啦吼。一开始做总统都先讲挂吧，即马吼足侪18%去用减起来啦，也是讲所得替代吼去用救去即阵。那看到蔡英文安尼混不定吼，一块肉要甲加起来，为什么因会减收入？所以在这个情况下，即阵人说变作弱势呢，说变作吼咱国家的弱势。所以呢，即阵弱势者吼心肝中吼。安尼充满了仇恨啦，所以这阵仇恨才变作讲吼国语党的基本的铁粉啦。因此呢，这阵人吼是1000%的哦，甲做伙连做伙，因有共同的仇恨的对象。颠倒是吼，虽然讲感觉蔡英文也是袂歹，也毋过袂歹当中也过一礼拜，所以迄天会出去投袂，爱看天气，爱看心情，爱过看五四三，所以讲吼会还好啦。虽然吼这个数字看起来也是真安全，也毋过呢吼，这70几天的变化也过足大，所以我毋茫讲吼，蔡英文所领对诶这个行政团体尽量。卖气压压，尽量话卖讲遐多，尽量甲咱的政策要安怎让台湾人生活搁较舒适，这才是吼咱应该爱注意的所在。好，听完这个淑慧姐的分析，来请教浩宇，看到这个民调，蔡英文蔡总统赢这么多，这样是不是真的就躺着选就好了？那其实这个领先幅度是非常明显的，而且越拉越开哦。可是我觉得有危机啦。蔡英文总统的连任是有非常大的危机的，反而民调差距越大越有危机感。因为我们这几次一直在做民调，包含今天联合报出来的最新民调，都有一个很关键的数字，就是这个投票意愿的问题哦。是，你去看一下，虽然韩国瑜的民调比较低，可是他的支持者叫做钢铁韩粉。钢铁韩粉有哪一些？比如说退休军工教啊、深蓝这些人，他们是绝对会去投票，他们绝对会站出来投票，不管刮风下雨。对，那天可能就算是5度，他们也会披着外套去投票。可是蔡英文的支持者比较特别的地方就是呢，他
除了绿营的支持者之外，他有很多是所谓的中间选民或年轻人。年轻人这些选票的投票意愿，其实长期起来大概都只有30%多。特别是蔡英文，大概有15%左右的支持度呢，其实是来自于民众党或者时代力量这种比较中间的第三势力的一个支持者。那这些支持者他的投票意愿大概都是落在35%到45%之间。如果是对蔡英文这张选票，我们单独的来问的话，有一些投票意愿甚至低到只有30%。也就是说，他接到民调的时候，他愿意表态支持蔡英文，是因为他讨厌韩国瑜。可是他期待的是另外一个人选，他不见得在总统选举的时候投得进去哦。所以，如果以数字清楚的去换算的话，其实以联合报的民调看起来，蔡英文的领先是多少？只有4.7%。4.7% 有可能因为哪些事情翻盘？比如说那天可能期末考，年轻人就不回来了；或者那天天气下雨，或者天气很冷，年轻人就不起床了。所以这是有可能发生的、哦。所以现在有很多的朋友跟我说啊，那么稳了，一月可以出国玩了。那我是觉得劝他们都还是要去投票，因为其实民主社会就是你的一票如果浪费掉了，最后如果真的是韩国瑜当总统了，你每天都要看到韩国瑜当我们的总统当4年，你能接受吗？我想这个才是危机。来，舒培怎么看？现在刚才浩宇讲，其实要喊韩总统还这个还不是没有可能的事情哦。而且我们看到这个联合报的民调有一项非常特别的调查，针对体察民意，谁比较了解这个民生疾苦？韩国瑜韩市长的民调是倒赢蔡总统11%的。舒培怎么看？确实，从民调上面看的。看出来的话，大家都会觉得说，哦，那差不多都五年呀，然后大家都会这样子的感觉。可是大家不要忘记，在去年11月24日前两个月或前三个月，你去看韩国瑜的民调跟当时民进党候选人的差异，你也没有想到韩国瑜会赢那么多。所以韩国瑜利用口号，利用他的这个话术去吸引支持者，其实真的有他的能力啊，吼，像他之前讲的这个，豁出去人进来，高雄发大财，所有的高雄人，哎、欸，因为这个口号，韩国瑜当选之后，有多少人去那边买房子啊？后来全部都套牢啊，吼，所以韩国瑜确实有用语言煽动大家的能力，这大家都这个11月24日的选举。就事实就摆在眼前，所以我们大家都会非常非常的谨记这一件事情。虽然民调上面有越来越悬殊的差距，这也是因为稳定领先10%。对，这也是因为韩国瑜在很多表现上面越来越不如预期。而且我觉得刚刚这个浩宇有讲的，就是说他的这个投票意愿的部分，钢铁韩粉跟民进党支持者其实表态意愿差非常非常多。另外就是我觉得其实韩粉他们的愿意表出来投票绝对高过于我们，所以当我们的人就觉得说啊，不要紧，我出来，不要出来，西尊波差高，我几票，我西尊，那就对，那就完蛋了哈。所以我觉得，如果韩国瑜现在因为龟缸啪啪照，全部都用口号选举继续这样选下去的话，有可能我们还是有可能被翻盘，因为他毕竟他现在站的就是说，比如说我讲最简单的，到底他对年金改革的制度是如何？他可以到处一直骗啊！他之前刚开始讲说，我当选之后我就把他改回来，好，后来又说哦，没有没有没有，一立一休，民进党做这一件事情有很多需要检讨的地方，他也说我当选马上废掉废除。我告诉你，光这一句话，钢铁韩粉就有可能把他赖出去，一直在他们的群组里面一直宣传，一直宣传，大家真的会以为说，哎、欸，韩国瑜当选之后就废一立一休。当然对人民有感啊，因为一立一休确实会对老板有一些影响，但他让很多的这个年轻人他有更多的休息的空间。那需不需要修正？我觉得要在改革一阵子之后再来检讨。但韩国瑜完全没有研究，在上一次的这个到这个小琉球去，他就想说他要把它废除掉，但后来也不敢再讲啊，连他的国政说明、国政顾问团都出来就是讲说，哦，没有，我们没有要废，我们只是要做修正而已。所以，可是我觉得韩国瑜就是都利用这样子的方式，让大家可以把它剪一段。然后去做宣传，所以会让人家觉得说，哦，韩国瑜非常体贴民意呢，然后一共的东西，咱的心肝的声音。不过，到底他解决方法是什么？他没有提出解决方法、啊。比如说，他昨天去澎湖，然后澎湖县长跟他讲说，哦，我们要这个，我们澎湖要这个马上小三通。后来韩国瑜就说，对，如果我当选之后，我们马上小三通。后来陆委会出来打脸，小三通早在10年前就已经做了，只是说没有固定的航班。如果我们需要做，要怎么样更积极的做？但韩国瑜不是，韩国瑜的团队也不帮他准备资料，因为他们的市长只要他们的总统候选人只要先讲一句"我做"，我做的就是
民进党没有做，很多人哦，真的都。咱真侪百姓拢伫咧拼生活，对政治无一定遐尔了解。不过你若是真正负责任的人，你都爱去研究，讲这个问题是出伫咧倒位，我应该爱什么负责任的提出，我当选总统之后我要怎么样改善它，而不是都是用口号在选举啦。好，刚才这个舒培的分析，另外我们再来看到是韩市长现在的民调是怎么样呢？我们来看到，其实联合报还做了一项民调，是蔡英文跟韩国瑜的反感度。我们来看到，其实这两位总统候选人呢，这一个月来的反感度都是下降，但是韩国瑜的下降幅度又比蔡英文蔡总统还要高。先来请教一下伟杰，对你们的选情这样是乐观的吗？其实一直以来啊，我们对韩市长的选情都是非常有信心的哈。那我想从这个民调的数据可以看得出来，那加上就是说他一直以来我常强调他是代表一个庶民总统的一个口号一个身份出来，所以呢他会反映，他可以直接反映出他可以最了解基层最接地气，然后呢可以用这些庶民的话语来让这些民众呢可以支持或是了解他到底在阐述些什么。那加上说我想他现在也正式请假了，他不用每天就是困在这个高雄市里面，那所以他可以很专心的开始在台湾各地去倾听民意，了解地方的一个需求，所以我想也因为这样子，可能大家也比较有比较少有机会在藉由市政的一个议题上来做一个发挥。所以伟杰觉得请假其实对选情是有加分的。我个人认为是有加分的啦。就是说他借由他的倾听之旅，了解地方民意的一个需求，来如实的反映出来。那但或许人会觉得说他可能就是直接口号啊，或直接顺应民意，但他没有经过仔细的一个思考，这个政策的一个对还是不对。但是我想他还是我常强调民意优先，他先把民意民之所欲，他先把它汇整出来。哪些是该需要整理、需要处理的？先把民意，他觉得说，我需要，解决这个问题，解决一例一休问题，解决年金的问题，解决很多观光的问题、陆客下降的问题。所以呢，我想他才会在很多的场合去讲这样的一个话语所以像刚刚讲到说，他前几天在昨天在澎湖讲这个小三通的部分所以其实我想说真的啦如果没有陆委会讲，我也不知道澎湖有这个小三通了。所以说他我觉得他的重点是说希望可以拯救澎湖的一个观光，所以呢这个小三通能不能让它更全面化更完整配套更好来帮澎湖改善这个观光的一个问题。伟杰，你不知道小三通澎湖有小三通没有关系，但韩国瑜是总统候选人，一去北欧，你知影有小三通，这是真好笑的代志。小编有一个敢袂使，黑黑的官丢掉，唔知，这是更小。那第一个就是，其实像澎湖，它的观光最大的问题，现在电视上可能有澎湖人，澎湖的问题其实是夏季跟冬季的问题。对对，前几天我去这个通化街按摩，有一个阿姨帮我按摩，我说你是哪里人？他说澎湖人，因为他们夏天是有浮潜的这些观光，可是冬天的时候他没有工作，他们就必须要到台北来工作，所以这代表澎湖遇到是这个问题。他的问题不在小三通，他后来都决定用金门啊，因为交通比较便利，就是说让这个陆客可以增加，那来解决澎湖的一个观光问题。那但是现在我知道，但有季节的差别嘛，但他觉得总体的数字是下降的嘛。那总体是为什么下降？因为它整个配套不完整嘛，它只有专案的在处理嘛，它没有通盘的，不像金马会有通盘的嘛。所以他的意思是说哈，那金马寒天的时阵吼，阿强阿较唔惊寒啦，中国人啊放起还有用来讲的啦。有用。而且重点是，其实我觉得最可怕的一件事情是，我不知道大家有没有觉得一个很可怕的地方，就是说，其实国政顾问团，韩国瑜的国政顾问团其实一大部分是专业的，他们是了解事实的。可是作为总统参选人本人，很多时候他没有办法去吸收这些政策我不是没有给他时间，你要发表政见之前，比如说留学的政见，你是不是要先看一下政策？韩国瑜每次讲这些政策之前，政策的问题可以先抛出来，抛出来就慢慢修正嘛。他是心术不正，这些小三通的政策还是游学政策，我们等一下一定会好好来讨论。不过我们要先来请教民佑的是，你怎么看这个联合报的民调？其实包括刚才我们有说到这个体察民意的部分，韩国瑜居然倒赢蔡英文11%不知道我觉得研究民调是一件非常奇怪的事情，就是还有体察民意民调，你支持就支持，不支持就不支持，还不是那么简单的事情。所以我知道有一些民调是这样啦，就是讲好选人有需求，替伊去安尼用一下，这就正常的。但是我必须安尼讲，我顶多较相信台湾民意基金会所做的是安怎？过去因所做的民调，看去年九合一大选，民进党败，民进党所做的民调是不是蔡英文总统的支持率无悬？这是事实啊。可是他现在
有办法一次飙高到50%来看的时候，我倒反而比较相信他，因为我这个比较符合事实吧。我先要讲一件事情，如果说口号可以骗人，叫做体察民意，那我觉得这个世界以后大家就是空口说白话的好了。我现在在选举，我就去后外口讲，我现在开一个支票吼，阮后摆阮大文山区吼，只要每一个老人，我一个月补助伊3万。我们凊彩去公共的就好啊，这种代志就是不可能发生嘛。开支票很容易嘛。对啊，所以有时候我比较在意的是什么？蔡英文总统的执政成绩是不是有办法快速的凸显出来？我最近才了解啊，我昨天跟着三个总统的行程去绿能，才知道啊，原来绿能的问题这么复杂。嗯，过去没有人要去解决，蔡英文总统去解决制造绿能产业的产值，那未来发电量会再增加，这些前面跟后面我们看到的是成果，可是前面的铺陈呢，这些我们听不到的。所以呢，我认为韩国瑜他不会去做这个铺陈的工作，没办法去把这个革新做好，这是才是最大的问题。台湾社会有真多问题要去解决啦，包括韩国瑜呢，伊去签这个 MOU， 签93.3亿高亿啦吼，93.9亿，我袂使甲伊比，你知道，我数字要稍微背一下。但是伊的执行率才几趴，伊的执行率无几趴，伊敢若只够87亿的空缺呢，所以7%的执行率拢才执行7%呢，所以咱对起来才看到是啥代志。最近敢若用 MOU 就是拢产品嘛，伊当签上侪拢产品就50几亿啊嘛。咱蔡政府执政以来3年四出口的记录创纪录，然后出口破了850亿。过去前无古人啊，后应该还有更多的来者。然后必须来讲，执政就是这样。我如果在执政要批评执政党，我告诉你，就简单的啦。你出去外口街啊咯，什么客运车问题啦，自来水问题啦，恁家纸箱啊回收价啦，这代志你会使听个规念片。我最近才开始招商科，我知吼，什么代志拢有法度讲，但是我必须来讲。国家的大方向，这是蔡英文政府爱去做的工作。今仔若无去做这的代志，你减税、幼儿补助，或者是这个公托这的问题，还佫长照2.0，若无头前的铺陈，哪有这的清洁？但是我看到民调的时阵，我嘛小可惊到啊，包括最上新的这个苹果的这个民调出来，蔡英文总统40%，啊韩国瑜27.8%。真的有回升呢，可是回升没有我想象中的大。为什么？他辞职都多久的时间了？辞职？请假？对不起，我当成他辞职，不好意思。他请假多久的时间了？这么长的时间以来，他回升的幅度并没有很大。可是这个没有很大的范围里面，我比较担心。我提出两个危机，第一个就是刚才浩宇讲的，要不要出来投票这个问题。因为在年假之前投票，咱今年拢领年就早，所以年假之前是啥？大家咧考试啦，伊个大学生拢咧考试啦。伊也有当时讲歹势啦，哦，啊无高铁歹买，无卖买啊，啊无客运卖买卖买啊，啊我因为爱伫厝里备功课，所以我无要等去投票。功课也很重要。对，可是我必须这样子讲，回不回去投票，你在车上也一样可以读书啦，回去到家里更好读书啦，哈，妈妈还会帮你准备个基金啦，所以这些过程，这些纠结，我比较担心的就是到底要不要出来投票，因为韩粉绝对会出来，打死他都会出来，可是肯定的。我担心的一件事情是什么？你好，对蔡英文有很支持。啊，你阿公哦，啊，咱台湾这届未通上尾啊，这届投票啊，爱延续这个民主自由。但是你这票若无投入去，这你卖看一张票尔呢？这是延续台湾的民主自由甲命运呢？这票较无重要，足重要。这是我讲的第一个危机。第二个危机是什么？第二个危机是分裂式投票，因为蔡英文总统可以得到有一些知识蓝、经济蓝的支持，但是立委未必会加到分。那我必须这样子讲。除了知识蓝、经济蓝支持蔡英文之后，怎么样拉抬立委的选情，对民进党来说是一个考验。怎么样让总统的成绩能够凸显出来？我依然记得哦，前几天上个礼拜我在这个节目跟陈议员未来可能变成陈委员同台的时候，有讨论到说到底挂不挂看板？我就告诉各位，我所有看板都挂蔡英文的执政成绩，因为。他的执政成绩必须让人民知道，说我给他享有的福利，不是一天讲一个政策有法度变出来，一定是头前做真侪工课，后边才有法度给咱政策变出来。所以，咱是想要一当才有法度享受，未来要延续无？未来要延续无？
所以你韩国瑜想要大家对 complain 的所在是啥？伊讲的拢讲一套，讲一套了，隔天讲翻口经，啊，过来就是这个政策到底的精细度在哪位？有些时候我们看不到政府后面背后庞大行政组织在做什么，他们就是在精细这些。不知道幕僚在做什么，我当过幕僚的人，我拢叫警察，拢知头家一个交代出来，那去找资料可行性方案，然后评估方案，然后相关方案。可是韩国瑜不是啊，他去到每个场合，见人说人话，见插说插话，啊，讲啊足欢喜的，啊后边大家再个抓紧张个要死，讲哎呦哎呦，阮总统好酸言，歹势失控啊，啊，阮再来想办法补救。啊，什么数位化的代志，甲即马讲袂清楚啊，敢若故宫数位化这件代志，人落去做啊，伊嘛继续咧讲。所以这个代志，我必须安尼讲，你如果用体察民意来当民调的这种一个项目好了，我会觉得非常奇怪。人民的感官是最直接的，支持就支持，不支持就不支持。年轻人要就是要，不要就是不要，就是这么简单。所以我倒是不太相信这种民调结果。好，其实有关民调，不管蔡总统在这几周来的民调，虽然都是稳定领先，大概超过10个百分点。不过蔡阵营真的不能轻敌哦。刚才我们问到绿营的来宾，其实大家也都有受到有关于投票意愿这样子的危机感。好，蔡阵营是不是不到最后不出王牌呢？因为目前呢，外界普遍都认为民进党的王牌就是蔡赖佩了。好，刚刚从美国替小英辅选回来的赖清德，他本人是怎么回应的呢？我们休息一下，下段节目回来，我们再继续来讨论。好，来啊，不好意思，我这边好，拿来这包，不管有没有导弹都有糖。穿上吸血鬼披风的赖清德参加万圣节派对，在拥挤的人群中分送糖果，泡泡给你们玩哦，要小心哦，往上哦。和小朋友玩泡泡，在满天飞舞的泡泡中，赖清德启动浮选列车的第一站，来到彰化金马公园，参加立委黄秀芳主办的万圣节泡泡趴。彰化是这一次民进党会不会在国会过半一种非常重要的选区哈，黄秀芳、洪宗义、陈树月、陈秀宝一定都要当选。外界更关心的是赖清德是否担任2020蔡英文总统的副手。他点出选有程度，只是十分钟就被送走，比较差大一点。好，谢谢。赖清德从彰化复出，虽然针对蔡赖佩话题笑而不谈，但是从积极投入辅选列车的动作看来，民进党内正在形成团结气氛。蔡赖佩俨然已经是蔡赖两人之间的默契。好，现在呢，选战只剩下75天了。我们先来请教一下淑慧姐啦，你们民进党到底什么时候要亮牌啊？这个牌其实不用亮了，因为吼，所有人拢知影吼，民进党到底问题出在倒。蔡英文到今仔日是安怎讲吼？伊伫个这个民调上吼啊，一直讲安尼持续的上扬，但是呢，大家对伊的这个选票吼，还佫有疑虑。主要就是讲，三省在咱家己内部，民进党毕竟是主张独立出身的。这段时间呢，虽然咱一直家己讲，讲咱是一个主权独立的国家，也唔过呢，全世界拢还佫无承认的咱。咱今仔日呢，为着选票，咱举这个中华民国的国旗。你想看卖啊？阮拍拼几若十年，才会独派，心肝内有偌受伤。逐天都咧智慧，智慧的情况下，就是甲韩粉同款。阮嘛受一阵同温层，这阵同温层聚在一起的时候，就是唔愿，吼，就是这你个人咧举迄种啥？有啊，你也是阮一个个啊，吼，系啊。我用客观的角度来体验。无你无了解，因为你吼伤少年，你唔知阮迄个过程。当初是阮行出来的时阵。要比今嘛香港的还搁较困难，你出事的时阵，就享受着吼，咱民主自由的甲你的保护。阮是安尼一路行出来，所以对着小英有真侪真侪怨叹。所以讲，这中间咧，爹骂小英的人吼，比吼国民党吼，比这个韩国瑜迄党的吼，骂了还搁较硬骨，还搁较侵入。所以讲，这点啊，吼，唔是干那这点俩，足大点的这个废料要安那个切起来。我想吼，只有一个，就是讲，徛咧咱家己主张台湾应该独立的这个群体内底，诶代表性的人物，就是咱的赖清德吼。咱赖医师呢这段时间以来，咱嘛已经足肯定伊啊吼。虽然讲在初选当中，伊无法度代表独派来参与中华民国总统的选举，但是伊有这个能力，
吼，会当好台湾是不是会当独立，搁再继续行落去？因此呢，这的人啦，无分你是吼啊，只要是对台湾有心的人，拢希望讲吼，赖清德会当参与这一遍，而这个总统还是副总统，无管伊是倒一个位置，伊就是有这个义务，有这个责任，带台湾人勇敢来向前行，唔通吼，和咱下一代。不是跟我们受到不一样的台风，是每天跟我们烦恼，跟我们寂寞外，跟我们看到说有一个这样肚子来都吵了，不知道什么东西的人来做总统，那个艰苦更加严重，所以赖清德，你务必一定要出来参与这边的选举。好，现在绿营是声声呼唤蔡赖佩，我们要请教的苏培议员，现在外界有两种说法，说民进党一直迟迟不公布，一直不公布这个副手人选，有人说会不会是赖清德他根本就没有意愿，还有人说是不是在等韩正宁这边要等他们亮牌之后，你们才要跟着摊牌。我觉得选举就是有步骤啦，什么时间点做什么事情，所以副总统大约会是在什么样的时间来宣布，我想我们在整个选举的内部一定有一个期程啦。可是我们现在剩75天了，对，但因为我们的对手阵营其实也还没有啊，而且他们现在所有被点名的人都自己还跳出来说我没有，所以你看我们这个赖清德反而没有，不过赖院长其实他就有讲过，他在初选结束之后他就讲了明年的选举他一定会扮演角色，只是扮演的是什么样的角色而已，所以你看他现在从美国回来已经开始 在全台湾各地在做浮选的，所以你可以看得出来我们民进党其实没有不团结的问题，我们就是一心向前。那当然就是像淑蔚姐刚刚所讲的，我们确实有一群的支持者是希望用台湾之名能够争取台湾在国际上面跟大家来共识，来认识，而不是用所谓的中华民国。但其实我们都可以知道，蔡英文蔡总统在这个部分是属于比较温和的，他觉得就是说，我们现况就是中华民国，而且中华民国就是一个主权独立的国家。你看他用这么温和的方式在做这3-4年的执政，都已经受到中国这么大的反作用力了。那如果说在我们还没有做好所有的准备底下，我们现在马上的就把台湾这个旗帜拿出来，我也没有说不行，但我们可能会受到更多的反作用力。那这到底对台湾来讲会是好事还是不好？因为有很多的国家可能想要帮我，比如说像美国，如果我们直接拿出台湾的旗帜的时候，美国会说：“你这里哦，你就让我很难过啊！我马上就有一些相关的法规在那边啊，那中国对我就会很严重的抗议啊。”那也许我们就是现在这个蔡总统用这种比较温和的方式，他反而可以去争取到现在很多主流的国家，又搭配现在美洲贸易战等等的关系，让很多主流国家给台湾更多的支持，让台湾在这个世界的能见度上面有更显著的一个空间。像我们跟美国的关系是30年来有史以来最好的，我觉得这都是蔡英文蔡总统在他执政上面备受批评，但也有所有跟过去不一样的一个长足的地方啦，所以我觉得这是我觉得当然我们自己的内部还需要沟通，不过如果蔡那个赖院长如果能够再担任副总统的话，我相信这个的整合一定会更快啦，不止就是说我们独派，就是说民进党支持者里面独派的这个部分的整合能够更快速，而且更紧密的结合。第二个部分也包含，就是说，我们都知道现在立委的选举跟总统的选举，在民进党内，立委的支持度跟总统的支持度其实是有一段的落差。有落差。对。那如果赖院长能够出现，因为他其实在地方的选举里面，大家会觉得他比蔡总统更有这个亲和力。那他能够到选区里面去，我讲我自己哦，在我去年跟上一次的选举里面，我都请赖院长帮我打电话。你知道很多人很喜欢赖院长啊，我到地方去选举，我到地方去拜票的时候，就有人就说：“金素培，呜啊，赖清德，我卡等位来啦，公给我给你集齐啊。”所以大家对他的支持度跟肯定其实是高的哦。所以如果院长能够以副总统的身份来加入整个选举的话，我觉得这不只对总统选票，跟对立委选票都能够有非常长远的一个进步跟加分呐、啊。
好，其实我们讲完这个赖清德的部分，赖清德前一天才去彰化，韩国瑜今天也到彰化来拜票了。他再次提出这个大学生啦、硕士生出国游学一年等等的议题。好，不过非常尴尬的是哦，彰化县长王惠美，他人到目前为止都还没有答应要接韩国瑜在彰化竞选总部的主委职务哦。好，韩国瑜在彰化这个拜票这个造势的情形是怎么样呢？我们休息之后呢，广告回来再马上带您来看。但是我们在双语这方面，大家可能要做好心理准备，我们是追分赶秒。韩国瑜重申幼儿双语教育要追分赶秒，但是这一场彰化的倾听之旅，韩国瑜本身就迟到了20分钟。起身发言，先说明迟到原因。韩国瑜这次不再主动抛出天马行空的议题，让国政善后团善后，而是选择老调重弹。大学生、硕士班的学生，只要有意愿，然后准备好，没钱，我们政府要动，帮他找钱送他出国游学。强调大学生、硕士生出国游学当交换学生，钱政府出，韩国瑜再攻一例一休。一例休一定要修改，他真的卡住老板的脖子，饿了劳工的肚子，这个法绝对要修改。那如果我们作为大使馆能够执行货出去人进来的工作呢，未来经贸外交就会开始起来。驻外大使得扛下货出去钱进来的责任。韩国瑜重复竞选高雄市长时的口号，合照时再加码要发大财。OK， 中小企业白话发大财，好吧？好，中小企业发大财。口号喊好喊满，韩国瑜倾听之旅从云林跳点到澎湖，回到台湾本岛之后，再接续从云林参拜庙宇开始，一路往北。好，我们刚刚听到这个韩国瑜呢，是一直不断重复发大财的口号。那另外，他今天在彰化一样又提到这个游学的事情。从一刚开始，韩市长就下猛药，说没关系，这个青年学子免费游学一年，好，这个花费他全部都会包办。如果他当总统的话，好，隔不到一天，马上修改，改成补助一半，或者是补助三分之一，还说要挪用这个前瞻建设的500亿。好，后来又说这不是任何的承诺。好，另外再来看到是被亏是张善后的张善政，他就赶快出来啊，帮韩国瑜来澄清，说拜托，这个韩国瑜受访都是一两分钟，怎么讲得清楚呢？如果给他5分钟跟10分钟，这样子呢，韩国瑜才会讲得比较清楚。我们就来请教一下浩宇，我们到底要给韩市长多少时间？因为基本上作为总统，比如说蔡总统，他也不是什么都懂啊，就他有他的专业跟他不专业的地方，有些地方需要团队来帮他，所以为什么韩国瑜需要这个国政顾问团，就是这样子哦。不过我们也好奇，韩国瑜的专业是什么？他的专业是打麻将吗？还是喝 whisky？ 还是品酒？他的专业我们完全不知道。他在国政上有没有专业？外交上有没有专业？交通上还是公务上？哪个东西是他的专业？是教育吗？那什么东西？对，什么都不是专业啊。那这段时间其实我们发现一件事情，就是他其实常常提出很多的政策，这个政策其实方向是对的。比如说这个游学的补助，或许真的是好的啊。如果说的完整一点，或许真的能够让一些家境比较差的学生有机会出国见识，没有错。但是呢，这个政见如果国政顾问团的资料我有去看，其实对的，它是有一个整个规划的。可是韩国瑜他的问题就是，他没有能力吸收资料之外，他也没有认真去看这个资料，没有做功课。没有做功课的时候，就短短的把资料拿出来讲，讲了之后就产生问题啦，好像全部学生都要去一样。然后现在他又凹说他当初不是这样讲的，所以为什么张善政会被说成张善后就是这样子哦？那事实上呢，其实国政顾问团最大的问题就是呢，其实韩国瑜提的很多政见，其实也没有去考量台湾的现实。比如说呢，今天最新的一个两个事情，一个是那个身份证的问题，就很大的争议。网络上一直在讲说，以前陆配是6年拿身份证，要改成4年。今天被骂最惨的是什么？他竟然是要主张一件事情，就是大陆的配偶一嫁到台湾，立刻就要享有健保。这个你有去思考过台湾的财政需求吗？所以他提出很多政见的时候，包含国政顾问团，包含他自己在内，其实很多的政见他并没有考量台湾实质的需求跟台湾的需要，就是先讲了再说。有可能是为了讨好中国的选票，或者这些陆配的选票或什么，他都是先讲。
但是我也不担心真的会发生，因为其实韩国瑜说的话其实没有成功兑现过，包含他说高雄要发大财，我们看到的是高雄在今年所有的比如说失业率的指标或者各方面的指标，其实都是比较差的啊。那这些事情他都没有办法做好的状态之下，你一直开支票，我们要怎么相信你哦？这也难怪为什么像新北市长、台中市长、彰化县长，很多人被要求说要当他的主任委员，能躲就躲啊，因为他们下一届还要选，不像韩国瑜很可能明年就要被罢免掉了，所以大家当然要去思考未来。来，伟杰你怎么看？现在韩国瑜被人家笑是跳票王，张善政人家也叫他张善后了，怎么看？其实我觉得针对这个交换生的这个议题哦。他其实他的重点是要强调说，希望我们未来的台湾的大学生要有很重要的一个竞争力哦，就是说他可能觉得我们现在的台湾大学生可能在双语上能力比较不足，所以他希望可以借由这样的一个交换生的一个机制，让我们的学生呢可以到国外去增加国际视野，然后呢也可以调整那储存自己的台湾的未来的竞争力。那他第一次是不是真的话说太快了？其实我只能说刚刚大家讲说他有没有专业，我认为他的专业是苦民所苦哦，所以呢这些专业呢就是说他了解民众需要什么。我们的学生大家都举牌了啦，伟杰议员真的是我们知道很多的学生他真的很想出国去留学出国去游学，碍于家里经济的问题，碍于其他可能他必须要打工啊，自己付房租学费，他没办法去，所以他希望说可以帮助这些人他到国外去游学，增加自己的国际的见闻，所以我认为我是从这个角度来看待这件事情的。尤其过去我在大学我就在做这个国际交流，确实很多学生他想去，他可能经济不好，他没办法去，那可能学校这方面的补助又不多，那可能公费的名额就只有固定那些，所以很多那你就没有公费的，你就要找自费的，那自费怎么办？所以我觉得现在韩国他就是针对说，好，没那这些还是有志要出去的。是啊，议员，政府补助当然对学生来讲很好啊，但是说要挪用这500亿的前瞻经费，他懂这个经费怎么运用吗？如果已经列好的，可以这样随便挪移吗？当然怎么挪移，我想到时候政府会有一定的机制嘛，也不是说要怎么挪就怎么挪，他一定要有一个规范。我觉得你这个硬凹了。对啊。因为你知道，而且这个是韩团队韩阵营出来讲的，这是韩团队出来打折的时候讲说，我们要挪用500亿的前瞻去做，但前瞻里面跟教育有关的，我把你那个所谓的人才培训勉强放进去。对，但问题是，说真的，把那个所学前教育放进去也才184亿而已，可能在前瞻里面不需要的挪来这里补助学生出国去交换。我是觉得作为国民党的立委参选人，不要提前瞻比较好，因为我们看到的是前瞻计划在审的时候，国民党是极力反对啊，而且多水求分了，举例说，结果现在每个都在抢，而且那时候国民党反对前瞻的原因就是说，这不是你们当初反对的，这个苏培议员，这个伟杰议员都讲到冒汗了，让他讲完好了，来，议员，不是，我说这个经费的来源怎么来决定，可以借由目前到底政府还有哪些预算可以挪用来支持这一项他要培养学生出国去增加国际观的一个政策所以我刚刚提到了嘛，不要说这个了，其实现在很多的政策里面也很多不是很有需要的啦。像轨道部分，我说真的，你说像最近你还在讨论的高铁到宜兰到屏东这部分，这也都是有待商榷，我不是说一定不需要。那可能两个相权比较起来，或许来补助学生出国游学会更好啊，更好。那这个部分就是可以把它是否来可以移来补助学生，因为我们在知道现在大学生毕业很多都是失业，然后可能他就必须要去打工当派遣。所以我觉得他是站在一个苦民所苦的立场去协助他们增加国际观，就是他以后要到国外去就业，他也有一定的能力，重点是要强化台湾大学生的竞争力。伟杰，所以我认为这个初衷是好的。我觉得这个真的是太牵强了，我没办法接受。刚才伟杰议员说韩市长的专业是苦民所苦，淑慧姐，我们先请教一下明佑的意见好了。明佑也是三个孩子的爸爸，如果说真的韩市长当上总统，可以让你的孩子这样子一年出国都他全包，应该当家长也很开心吧？我觉得他讲话就像一支穿云箭，怎么样都收不回来了。因为你要想出国，我昨天听陈其迈副院长在讲，他说他是一个资料控，他在控了之后，他说生活费149万，一年要花掉政府4113亿的预算，四年要1兆6000亿。好，他现在说他补助一半，还有一些排付条款，后来有加弹书啦。可是这些是符合台湾现在的现况吗？你为什么不从说我当总统之后？我要把教育提升，要把主权提升，所以我说他是利益良善跟国际接轨，你听我讲完了。
跟国际接轨，然后大家都不用出学，游学，让我们在台湾就可以学到国际性的东西。他刚才讲那个外文教育很好啊，可是你要怎么做告诉我们啊，那根本就不要再去游学啦。如果你自己有能力的话，我一直认为这种东西他再去干涉也没有什么意义啊。伊要爱这少年仔票，少年仔票嘛，无你读较歹去啊。因为你看，伊办一个百人青年座谈会，他去用吐到安尼啊。大家你敢问讲，那韩市长你会不会签和平协议？光这一点他都没办法讲了，你怎么会相信他呢？所以呢，你要注意哦。我大概帮他精算了一下，我刚才在那边查资料是为什么？他10月10号说，我本人一定拿枪杆捍卫中华民国的主权。10月20号说陈同佳投案，他当选后马上说对国家司法主权和人权正义坚持不容怀疑。然后9月21号，我们面对断交的时候，他说连续断交就是捍卫主权吗？在问蔡英文总统。10月4号，他又批评蔡英文总统一个接一个断交如何守护中华民国主权。当人家问你和平协议，而且不止一个学生问，连班学生站起来问的时候，你回答都不出来，然后就说你去找我之前的言论，所以我很认真的在我脸书把他说言论去找出来。为什么我要这么做？很简单啊，你就是避重就轻啊。如果今天台湾就像苏威议员讲的一样的话，假用者进雄的国家，用国者接轨，何必再去出这一笔钱让他去游学？提升我们教育品质跟国际接轨不是比较重要吗？你当一个总统应该有这样的前瞻性啊。但是你一个讲出来，后边人你用凹的，凹搁要把钱砖搁摕出来用，我讲这种代志你若讲会出来哈，未来你敢那你的登革热防疫赶快，人就跟你讲钱你倒位啊，你搁唔知倒一个局处无神。但是民友张善政是说，因为受访都一两分钟，所以讲不清楚。我觉得这不是一两分钟的问题。他昨天在学生座谈的时候，你看他等的时间。你还跟我请坐，还问王插蛋跟爸爸的关系，这种东西都是从一个总统候选人的嘴巴里面讲出来之后，台湾未来政治也变成怎样？伊这等的时间全程开放，你应该把握啊！你说跳离同温层的时候，你应该去把握，说我跟年轻人对谈，把我的政策讲清楚，因为你知道最圈的选票就在那里，算这100个去参加。游学就跟青年最有关嘛。所以这些东西你讲清楚之后，人家会说，嗯，这个总统果然不用动到前瞻预算，他就有前瞻了。可是完全没有啊，伊拢安尼乌龙蛇刀去讲。我有当时刚刚讲哦，咱台湾选举选到今仔日，我有刚刚小可悲哀的原因是啥？啊，伊讲一句，后摆张善政、张善后了，还佫伊大概去圆谎、圆谎，圆的又四不像。光故宫展览要全部展出来这件事情，我心里都想说，这个还要讨论吗？早就数位过几天，或许他说你没有数位思维，说明人家是数位游学啊。他说你可能没有数位脑袋，那就数位游学啊。哎，你知道我儿子吼学英文，其实蛮蛮个上去国光，已经要等到家方便，改用视讯的英文对话，你国光找一个老师跟你视讯对谈。他是希望给我们学生更好的环境嘛？不是嘛？那你要去游学，你应该先提升我们的品质再说。在台湾的这个英语环境，你应该说，我当总统之后，怎么样增加预算，提升教育品质，让国际上的学生不止中国来，我让日本来，让美国来，让法国人来，让澳洲人来到台湾来游学，觉得到此一游可以学到东西，不是啊？他一直在强调美语环境，我心里想说，你心里就真的只有美语吗？美语是你的全部吗？当然，我觉得它很重要。但是我要讲的一件事情，不是会英文就会跟国际接轨，而是你的国家有尊严、有主权、民主自由，才有办法跟国际接轨。所以有时候，韩国瑜总统候选人在讲这些话的时候，从头到尾，我有当时听听都唔知要哪个应啊，你知道？后边还一大堆人来圆谎。啊，明明拢你公开场合讲，你去中华，你嘛是公开场合讲啊。迄个一两分钟的时间，刚讲袂清楚，你的证件也摕出来，后边了规个爆棚出来啊。你知道蔡英文总统为什么在每一次后援会成立，有这么多的企业家站出来吗？因为他看得出来说，什么人会做代志，什么人袂做代志。你真正中小企业，你去中华讲中小企业发大财，伊就发大财。若无政府的配套措施，你看昨日的工程后援会，所有产业的人。会场挤爆去支持蔡英文总统是安怎？因为伊替因做好头前的铺路的工课，咱的外销做了好，真侪台商进来投资了后，真侪厂房起袂了啊。所以我认为韩国瑜要讲一个政策的时候，
先把你的排量出来说，我跟人民讲，我要对这开始做。你不是讲利用迄两分钟的时间来讲一寡呢？你讲是庶民语言，我是听个足粗俗的。反正是选举嘛，说什么都行。好，韩市长这个游学政绩的是被外界批，要是拿去参加这个日本节目《超级变变变》，这个韩市长的分数应该会很高分啦。好，韩国瑜讲政策怎么这样子哦？常常前后都不拢，尤其光是看到这个游学的政绩，从一刚开始免费游学一年到负担一半，到后来又说这不是承诺。好，张善政呢还帮他出来哦，讲这些说，时间不够，说不清楚。好，我们现在节目时间也不够了，我们下段节目回来，我们再继续请来宾哦来为我们分析。